新婚夜，总裁老公，婚后各过各的，互不干涉。我笑了，你这根烂黄瓜，爱给谁用给谁用。婚房里，红烛摇曳，烛泪顺着鎏金烛台一滴滴往下落，像极了此时此刻我胃里翻涌的恶心。莫思辰坐在我对面的真皮沙发上，翘着二郎腿，手里夹着一支细长的烟，白雾缭绕，把他那张过分英俊的脸衬得像一只刚吃饱的狐狸。他斜眼扫了我一眼，然后从西装内袋里抽出一份文件，啪地甩在茶几上。叶瑶，有些话结婚前我没说清楚，现在说还不晚。我坐在婚床边，身上还穿着那件租来的龙凤褂，金线绣的牡丹贴在皮肤上，又硬又痒，像穿了一身盔甲。我没看他，只盯着地上那些被宾客踩碎的玫瑰花瓣。你说。他吐出一口烟，语气轻慢的像在打发一个无关紧要的人。婚后各过各的，互不干涉。你是墨家的少奶奶，该给你的体面我会给，但我的事你少管，我外面的女人你也最好别去招惹。我慢慢抬起头看向他，这个男人剑眉星目，鼻梁高挺，嘴唇薄而凉。他穿着手工定制的黑色西服，袖扣是深蓝色的蓝宝石，衬得他整个人贵气逼人。可他说出来的话却比下水道里的臭水还脏。外面的女人，我笑了一下，声音不大，却足够清晰。莫思辰，你说的外面是指你办公室里的沈秘书，还是你手机上那个叫甜甜圈的，还是上周陪你飞去新加坡的嫩模？莫思辰脸色微微一变，但很快又恢复了那副居高临下的表情。叶瑶，我查过你，你就是个从县城来的小丫头，家里穷得叮当响，你爸欠了高利贷，你妈常年吃药，你能嫁进墨家，是你祖坟冒了青烟，你最好认清自己的位置。他掸了掸烟灰，我给你体面，你也给我自由，咱们合作愉快，别贪图那些不属于你的东西，否则我一根手指头就能让你从哪儿来回哪儿去。我听完沉默了3秒，然后我笑了，笑得很轻很冷，像39天结了冰的湖面。莫思辰，你以为我稀罕你？我站起身，走到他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那张令人作呕的俊脸。你这根烂黄瓜，爱给谁用给谁用，别拿到我面前来，恶心我。莫思辰叼着烟的嘴僵住了，他显然没想到我会这么说话，在他预想里，我应该瑟瑟发抖，泪流满面，低声下气地求他回心转意，或者至少我应该像那些被他抛弃的女人一样，歇斯底里，哭天抢地。可我没有，我甚至还笑了笑，把他放在茶几上的那份协议拿起来，看都不看，直接撕成2半，扔在他脚下。莫思辰，你听好了。我弯下腰，双手撑在沙发扶手上，把他整个人困在我和沙发之间，一字一句地说，你以后怎么玩，我一点都不关心，但墨家的门，我既然进了，就没打算随随便便出去。你想让我帮你当挡箭牌，帮你应付你那个恨不得把沈秘书塞进家门的妈，可以，但你得拿出点诚意来。莫思辰眯起眼睛，那支烟差点烫到他的手指。你想要什么？我直起身，笑容收敛，眼神比窗外的夜色还深。我要莫氏集团5%的股份和一套写在我名下的房子，还有以后我做什么，你最好也别干涉。莫思辰像听到了什么笑话，冷笑出声，叶瑶，你疯了吧？5%的股份，你知道那是多少钱吗？你配吗？我不配。
我歪了歪头，从包里掏出手机，解锁，把屏幕怼到他眼前。屏幕上是一段视频，视频里莫思辰搂着一个半醉的女人走进某5星级酒店的套房，两人在门口就亲得难解难分，衣衫半退。时间是2天前，他和我领完结婚证后的第3个小时。莫思辰的脸色终于彻底变了。你跟踪我？我没那么闲，我收回手机，坐回婚床边，翘起腿。是你自己太不小心，这段视频是你那个沈秘书发给我示威的，他大概以为我会气得大吵大闹，主动让位，可惜他打错了算盘。我顿了顿。莫思辰，这段视频如果发到网上，你猜明天莫氏集团的股价会跌多少？你那个刚跟莫家达成合作意向的海外投资团还会不会签合同？莫思辰的呼吸明显乱了，他死死盯着我，像第一次认识我一样。叶瑶，你够狠。彼此，我笑了。所以我的条件你答应还是不答应？窗外的风把红烛吹得摇晃了一下，蜡油滴在金色的烛台上，凝成一颗红褐色的珠子。莫思辰沉默了很久，久到我以为他睡着了。终于他捻灭了烟头，声音低沉，我答应，但叶瑶，你最好别后悔。我站起来，拉开婚房的门，回头看了他一眼。后悔？莫思辰，从我嫁进你们莫家那天起，我就没打算后悔。倒是你。我顿了顿，嘴角弯起一抹玩味的笑，迟早有一天，你会后悔今晚跟我说过这些话。我转身走了出去，身后红烛终于燃尽了最后1寸，速地灭了。第2天一早，莫家老宅。这座宅子坐落在 A 市最贵的半山别墅区，占地近10亩。从大门口开到主楼，要绕过2排法国梧桐，过一个喷泉花坛，再穿过一条用汉白玉铺成的长廊。我嫁进莫家的第1天，就被迫见识了什么叫豪门规矩。早上7点，莫家的老管家孙妈就敲开了我的房门。她50多岁，头发梳得一丝不乱，脸上敷着粉，嘴角天生往下撇，看我的眼神像在看一只误入天鹅湖的野鸭子。少奶奶，该起了，老太太6点半就在花厅等着了。我看了眼床头的钟，7点03分。昨晚我1点才睡，不是因为我难过，而是我一直在处理手机上那些铺天盖地的消息。我和莫思辰的婚礼办得极其盛大， A 市有头有脸的人全都来了，可没人知道，那场婚礼对我来说只是一场蓄谋已久的开场。知道了，我10分钟后到。我掀开被子下床，孙妈没走，站在原地打量了一眼我身上的真丝睡裙，嘴角撇得更厉害。少奶奶，容我多嘴一句，老太太喜欢端庄的，您那些露胳膊露腿的衣服最好收一收。我顺着她的目光看了眼自己，一件再普通不过的吊带睡裙，胳膊和腿确实露在外面。我笑了笑，孙妈，我的衣服不劳你费心。孙妈脸色一僵，哼了一声，转身走了。10分钟后，我穿了一件雾霾蓝的改良旗袍，头发挽成低髻，出现在花厅门口。花厅里坐满了人，莫老太太坐在主位上，一身暗金色唐装，手里攥着一串碧绿的翡翠佛珠。她左边坐着莫思辰的继母秦玉，一个保养得宜的中年女人，脸上挂着公式化的笑；右边坐着莫思辰的姑姑莫兰芳，眉眼刻薄，像一只随时准备啄人的老鹰。
还有几个我记不住脸的旁支亲戚，男男女女坐了一排，全都在喝茶，没人抬头看我。来了。莫老太太抬了抬眼皮，语气里没什么温度。坐。我在末位坐下，屁股还没坐稳，莫兰芳就开了口：咱们莫家新娶的媳妇，面子挺大啊，头一天敬茶，让一屋子长辈等半个钟头。我看了眼墙上的挂钟，7点15分。姑姑，昨晚婚宴散得晚，我起迟了些，给您赔不是。我端过茶壶，倒了一杯，站起来，双手敬过去。莫兰芳没接，她斜眼扫了我一下，慢悠悠地说：县城乡下的姑娘就是不懂礼数，这要是沈家那个丫头，这会儿怕是连早餐都做好了。秦玉在一旁掩嘴笑：芳姐，你这话就不对了，沈家小姐再知书达理，也架不住人家有手段，这不，思辰还是娶了她吗？满厅的人都心照不宣地笑了起来。莫老太太始终半合着眼，像没听见这些。我端着茶杯的手稳稳地悬在半空，没有半点晃动。姑姑说的对，我确实没什么见识。我笑着把茶杯往她面前又送了送，可我再没见识，也知道今天是给长辈敬茶的日子。您不接我敬的茶，是嫌莫家的媳妇不懂事，还是您自己不想喝了？莫兰芳脸色一僵。你行了。莫老太太终于开口了，她抬起眼，那双浑浊的老眼盯了我几秒，然后朝孙妈点了点头。孙妈端来一碗黑乎乎的中药，放在我面前。叶瑶，这是莫家的规矩。莫老太太声音平淡，却带着不容置喙的威压。新媳妇进门，先喝了这碗进门汤，去火清心，也去一去你身上那些外头的浊气。我看着那碗药，心里冷笑。进门汤不过是给新媳妇的第一个下马威罢了。我端起碗，凑到鼻尖闻了闻。老太太，这里面有当归、红花、益母草，还有一味是山茱萸。我身体虚，山茱萸吃多了会腹痛。我放下碗，笑了笑，不过没关系，老太太赏的，我一定喝。我没有再犹豫，仰头一饮而尽。苦味从舌尖一路烧到胃里，像吞了一把烧红的针。莫老太太看着我，眼神里多了一丝意外。她以为我会推辞，会求饶，会出丑，可我没有。我面不改色地放下空碗，甚至还用帕子试了试嘴角。多谢老太太赏，要没什么事，我先去厨房看看今天的菜，头一天过门，总不能白吃家里的。我说完，站起身，朝各位长辈欠了欠身，转身离开。身后传来莫兰芳压低声音的冷笑：装什么装？我看他能撑几天。我没有回头。走出花厅的瞬间，我脸上的笑容消失了。我拿出手机，给一个号码发了一条消息：可以开始了。没有人知道我是谁，在他们眼里，我是叶瑶，一个从偏远县城嫁进莫家的穷丫头，家里欠着高利贷，母亲卧病在床，父亲是个烂赌鬼。我能嫁进莫家，全凭莫家老爷子去世前留下的一句报恩。莫家老爷子3年前曾在我母亲的帮助下，躲过了一场致命的商业暗杀。当时母亲刚好路过，用随身携带的医药包给老爷子做了急救，老爷子感激不尽，留下话来，将来莫家若有机会，必须报答叶家。3年前，我母亲病危，她临终前拉着我的手说了2句话：瑶瑶，莫家是个吃人的地方，你要去就一定要带刀去。
娘不图你大富大贵，只图你不再被人欺负。我跪在母亲床前，哭得浑身发抖。可母亲走后的第3天，我就擦干了眼泪。我花了3年时间，把自己从一个普通县城女孩磨成了另一个人。我学了金融，学了法律，学了商业谈判。我在一家名为启辰的科技公司做了3年，从最底层的销售一路做到核心高管。启辰表面上是一家普通的技术公司，实际上它是3年前我母亲留下的最后一张底牌。母亲没有告诉过任何人，她其实是启辰科技真正的创始人。她当年因为家族纷争，隐姓埋名，带着我躲到了县城，可她没有一天停止过布局。她死后，启辰科技由她的养女，也就是我的姐姐叶星瑶接管。叶星瑶比我大5岁，是母亲从孤儿院领养的。这些年来，她一直在暗处帮我调查墨家，帮我布下一张天罗地网。我嫁进墨家，从来不是因为什么高攀，我是来讨债的。结婚后的第1个星期，莫思辰没有回新房住过1天。他住在市中心那套200平的公寓里，当然和他一起住的还有他的秘书沈听雨。沈听雨，沈家的独生女 ，A 是名媛，斯坦福商科硕士。她放弃自家公司不去，偏要跑来给莫思辰当秘书。所有人都知道她图什么，她图莫思辰。莫思辰也享受这种围猎和追逐。他这个人从小到大太顺了，长得帅，家世好，能力强，所有女人都围着他转，像飞蛾扑火。他早就习惯了别人的投怀送抱，也早就习惯了不把任何一段感情当回事，包括和我的婚姻。在他眼里，我不过是他用来应付家族压力的工具。老爷子死了，可老太太还活着。老太太抱重孙心切，逼着他结婚。他不爱沈听雨，也不爱那些莺莺燕燕，他只想玩。所以他需要一桩婚姻来堵住老太太的嘴。我就是那个最合适的人选。但他不知道，他选中的这枚棋子，早就在棋盘上布下了自己的局。结婚第10天，我在莫氏集团出现了一次，不是去查岗，也不是去闹事，我是去赴一个约。莫氏集团旗下投资部的总监周景明约我在集团旁边的咖啡厅见面。周景明是莫思辰的大学同学，也是莫家少数几个对我没有明显敌意的人。我们聊了20分钟。叶瑶，你发给我的那份项目评估报告，我看了。周景明推了推眼镜，神色认真。说实话，做得非常专业，我觉得莫总应该亲自看一看。我笑了笑，不用，我把报告给你，只是想让你心里有数。莫思辰现在满脑子都是那个新加坡的项目，他不会在意这些小打小闹。周景明犹豫了一下，可那个项目确实有风险，如果真按你说的，对方是在空手套白狼，莫氏投进去的20亿可能要打水漂。那得看他什么时候能醒。我端起咖啡，轻轻搅动。不过有些人不跌个大跟头是不会醒的。正说着，咖啡厅的门被人推开，莫思辰走了进来，他身后跟着沈听雨，两人一前一后，男的高大英俊，女的纤细优雅，像从财经杂志封面上走下来的一对璧人。莫思辰看见我，眉头皱了起来。叶瑶，你怎么在这？我放下咖啡杯，抬头看他。我约了周总监聊点事。怎么，不行？莫思辰眼神一沉，扫了眼周景明。周景明立刻站起来，有些尴尬。莫总，
叶瑶他给我看了一份项目分析，我觉得挺有参考价值的，正想跟您汇报。莫思辰冷着脸，看都不看周景明，只盯着我。叶瑶，我警告过你，莫氏的事你少掺和，你不过是个上不了台面的女人，别以为嫁进莫家就能对集团指手画脚。沈听雨适时地走上前，挽住莫思辰的胳膊，笑得温柔。思辰，别这么说，嫂子可能也是关心你，只不过有些事不是外行看看资料就能懂的。我笑了。沈小姐说的对，我确实是个外行。我站起身，拿起自己的包，那你们这些内行就好好把新加坡那个项目做起来，我等着看你们庆功。我经过沈听雨身边时，他压低声音，用只有我们两个能听见的音量说：叶瑶，我劝你趁早退出，莫思辰不爱你，你占着这个位子只会越来越难看。我停下脚步，偏过头看他。沈听雨，你听说过一句话吗？他愣了一下，什么？骑驴看唱本。我微微一笑，咱俩走着瞧。我推门出去，外面的阳光明晃晃的，照得人眼睛发酸。我没有回头，因为我知道这一天迟早会来。结婚1个月后，新加坡项目爆雷了。对方公司果然是个空壳，所谓的新能源产业园，不过是一片长满荒草的空地，莫氏砸进去的20亿，一夜之间蒸发了个干净。莫思辰在集团会上大发雷霆，谁负责的尽调？这种漏洞百出的公司，你们居然也敢投？没人敢说话。周景明低着头，手指在会议桌下攥得发白。那份风险报告他早就提交了，可莫思辰当时没当回事，还说周景明胆子小，眼光短。如今出了事，周景明成了第一个被问责的人。周景明，你是投资部总监，这个项目从头到尾都是你在跟进，你告诉我，你当初为什么没有发现对方有问题？周景明嘴唇哆嗦，莫总，我提交过报告，那份风险分析报告上面写得很清楚。什么报告？我怎么没见过？莫思辰一拍桌子，你少推卸责任，我看你就是能力有问题。周景明脸色惨白。我坐在莫氏集团附近的车里，通过陈让发来的实时监听，听到了会议室里的一切。陈让是我的合作伙伴，也是莫氏集团技术部的资深工程师，他3年前进莫氏，目的和我一样。叶瑶，你前夫哥这甩锅的功夫还是这么炉火纯青。陈让的声音从耳机里传来，带着点幸灾乐祸。我笑了笑，不着急，这才刚开始。新加坡项目的暴雷引发了连锁反应，莫氏集团的股价连续3天大跌，几家原本谈好的银行贷款突然终止了审批。莫老太太在佛堂里念了一夜经，第2天把莫思辰叫进了主宅书房。没人知道他们谈了什么，但那天之后，莫思辰的气焰消了不少。他开始到处跑，关系见投资人，试图把新加坡那个烂摊子补上，可屋漏偏逢连夜雨。有人匿名向证监会举报，说莫氏集团在项目投资过程中存在利益输送和虚假披露。证监会约谈了莫氏相关负责人。莫思辰四面楚歌。沈听雨呢？他比谁都跑得快。就在莫氏股价暴跌的第2天，他就以个人原因递了辞职信。莫思辰当时已经焦头烂额，没空理他。后来我才知道，沈听雨在离职前
把他在末世期间偷偷备份的一些内部文件卖给了末世的竞争对手。莫思辰一直以为沈听雨是爱他的，可他不知道，沈听雨从一开始就是沈家派去莫氏的一颗棋子。沈家和莫家在 A 市明争暗斗了30年，沈听雨接近莫思辰，哪里是为了爱情，分明是为了搞垮莫家。莫氏集团最危急的时候，莫思辰终于把目光投向了我。那天晚上，我正坐在家里看书，莫思辰推门进来，满身酒气，领带松松垮垮地挂在脖子上，眼睛里全是红血丝。他走到我面前，站了好一会儿，才开口：“叶瑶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新加坡那个项目有问题？”我放下书，抬头看他：“重要吗？”周景明说：“你当初给他看过一份风险分析报告，报告是你写的。”莫思辰的声音有些抖：“你为什么不直接告诉我？”我笑了：“莫思辰，你给过我机会告诉你吗？结婚第1天你就跟我说各过各的，互不干涉。这1个月你回过几次家？你正眼看过我几次？你凭什么觉得我会热脸贴冷屁股去帮你？”他脸色一白：“那你现在满意了？莫氏倒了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是莫家的媳妇，莫氏倒了，你也没好日子过。”我站起来和他平视：“莫思辰，你错了，莫氏不会倒，因为我不允许。”他愣住了：“你什么意思？”我走到书桌前，打开电脑，调出一份文件。这是一份海外融资方案，我已经跟欧洲的施耐德家族初步谈好了，只要莫氏愿意签下这份对赌协议，他们可以注入一笔过桥资金，帮莫氏撑过眼前这关。莫思辰瞪大了眼睛：“施耐德家族，你怎么可能认识他们？”我没回答，只是看着他：“签字，莫氏活；不签，莫氏死，你选。”他死死盯着我，眼神里满是惊疑和不甘。“什么条件？”“条件有2个。”我竖起手指：“第一，我要进入莫氏集团，担任首席战略官；第二，把沈听雨卖出去的内部文件从莫氏竞争对手那里拿回来，我知道他卖给谁了。”莫思辰沉默了很久，他看着我，像在看一个完全陌生的人。“你到底是什么人？”我笑了笑，转身朝门口走去。“你的妻子，莫家的少奶奶，一个你从来不屑于去了解的人。”门关上的瞬间，我听到里面传来一声沉闷的响动。我想，那应该是莫思辰的拳头砸在了墙上。3天后，莫氏集团董事会上，我正式被任命为首席战略官。消息一出，满场哗然。莫兰芳第一个跳出来反对：“凭什么？她一个县城来的小丫头，连大学都没读过，凭什么当什么战略官？思辰，你疯了吗？”莫老太太也皱着眉，但没说话。莫思辰坐在主位上，面无表情。这个决定我已经想清楚了，谁有意见可以现在提。莫兰芳还要闹，却被莫老太太一个眼神制止了。任命通过。当天下午，我就带着提前准备好的重整方案走进了莫氏集团。我的第一个动作是约谈投资部所有中层。我让每个人用1个小时讲讲自己手头的项目和最需要解决的问题，然后我针对每一个项目给出具体的调整方向。投资部的人一开始还不服，但听到我随口点出他们项目中隐藏的风险点时，
一个个都闭了嘴。周景明更是心服口服，他私下跟我说，叶瑶，你要是早来2年，莫氏不至于走到今天。我笑笑，没接话。我心里清楚，我早来2年，莫思辰会给我机会吗？不会。我的每一步都是被逼出来的，被他的轻慢，他的背叛，他的冷漠，逼着一步步走到了今天。施耐德家族的钱到账后，莫氏集团的股价暂时稳住了，但我没有停下来。我让人调查了沈听雨在莫氏期间的所有操作，发现他除了窃取商业机密，还涉及伪造报销、收受供应商回扣，甚至挪用一小笔项目经费。证据确凿，我让律师整理好材料，提交给了警方。沈听雨被带走那天，莫思辰一个人坐在办公室里，望着窗外，背影孤寂的像一座断了香火的庙。我推门进去，把一杯热咖啡放在他桌上。怎么，舍不得？他转过头，眼神复杂。我在想，我身边到底还有谁是可信的？我在他对面坐下。沈听雨的事，你早知道会这样，你只是不愿意承认。他苦笑了一下，没说话。沈听雨最后被判了3年。沈家试图保他，但证据太硬，根本翻不了。沈听雨的父亲沈建国在得知女儿被查后，第一反应是跟他断绝关系，火速发了一份公开声明，说沈听雨的行为与家族无关。沈听雨在法庭上哭得撕心裂肺，没人同情他。莫老太太病了，莫氏这半年来经历的一切，让他那根紧绷了半辈子的弦终于断了。他躺在医院的病床上，整个人缩成小小的一团，没了半点平日的威严。莫兰芳、秦玉和几个族亲轮流来照顾，但一个个都心不在焉，他们更关心的是莫氏的股价和自己的分红。只有我每天下班后去医院陪他，我喂他吃粥，给他擦脸，扶他起来在窗边站一会儿。他有时候醒着，有时候昏睡，醒着的时候他看着我，眼神里多了一些以前没有的东西。有一天晚上，他忽然抓住我的手，叶瑶，他的声音又轻又抖，你恨莫家吗？我沉默了一下。恨过，我轻声说，但我恨的是那些欺负我的人，不是您。他眼角有泪滑下来。思辰，他对不起你。我没有说话。恨吗？当然恨过。莫思辰在新婚夜说的那些话，像钉子一样扎在我心上，到现在还没拔干净。可我不再是那个只会默默咽下委屈的叶瑶了。我学会了恨，也学会了比恨更强大的东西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，莫思辰开始变了。他回家的次数越来越多，有时候不加班，就坐在客厅沙发上，开着电视，却一直偷看我的方向。他开始问我一些奇怪的问题。你今晚吃什么？周末有空吗？陪我去个酒会。你以前的事能跟我讲讲吗？我有时候答，有时候不答。有一天晚上，我加班回家，看见他坐在餐桌前，面前摆着2副碗筷，菜是外面打包回来的，已经凉了。他看见我，连忙站起来，你回来了，我买了点吃的，你饿不饿？我去热一下。我看着他手忙脚乱地端着菜去厨房，忽然觉得这个男人真可悲。他从来不知道什么叫家，他以为只要有钱，只要有权，就什么都有。可当所有东西都摇摇欲坠的时候，
他才发现自己连一个能一起吃凉饭的人都没有。莫思辰，我叫他。他停下脚步，转身看我。我们离婚吧。他手里的盘子啪地一声掉在地上，摔得粉碎。你说什么？他声音发颤。我说，我们离婚。我走过去，把一份文件放在桌上。莫氏已经稳住了，我的任务也差不多了。莫家的财产、股份，我一分不要，我们好聚好散。他冲过来，抓住我的手腕，眼睛通红。叶瑶，你不能走，你是莫家的媳妇，你哪都不能去。我挣开他的手，后退一步。莫思辰，你凭什么留我？他张了张嘴，却什么都说不出来。新婚夜，你说各过各的，现在我也说各过各的，只不过这次是我不要你了。我拿起包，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。身后莫思辰的吼声撕裂了整栋房子。叶瑶，你回来。我没有回头。离婚手续办得很快。莫思辰在冷静了1周后签了字，他没有再闹，也没有再求。只是签字那天，他问了最后一个问题：叶瑶，你嫁给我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我看着他，想了想，为了找一个人，也为了找一条路。他没听懂，我也没有解释。离开莫家后，我搬进了自己的一套公寓，不是很大，但窗明几净。阳台上养着我从莫家带出来的一盆茉莉花，那是母亲生前最爱的花。叶星瑶来接我吃饭，她开了一辆红色跑车，穿得像个要开演唱会的女明星。恭喜离婚，她递给我一杯奶茶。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我靠在车座上，望着窗外的城市。启辰科技明年的项目规划，让我来做吧。我在莫氏那群老狐狸堆里练了这么久，也该做点自己的事了。叶星瑶笑了，你早该回来了。启辰当年就是你的。我点点头。车子驶入夜色，霓虹灯掠过车窗，像一场无声的烟花。我知道，明天开始，我不再是莫太太叶瑶，我是叶瑶，启辰科技的新任 CEO， 我自己的太阳。离婚后，我没有再关注莫氏的事，可陈让时不时会给我传点消息。你那个前夫哥最近又出了个幺蛾子，跟一家海外私募签了对赌，现在快到期了，业绩差了8个亿。莫兰芳和秦玉闹起来了，为了一笔分红，在董事会上差点打起来。莫老太太被气得又住院了，这次恐怕是真不行了。我看着这些消息，像看另一个世界的故事。莫思辰给我打过几次电话，有时候是深夜，有时候是清晨，我很少接，偶尔接起来，他只说一句，我就是想听听你的声音，然后就是长久的沉默。我挂了电话，把他拉黑了。莫氏最终在1年后彻底爆雷，对赌失败，资金链断裂，银行抽贷，供应商集体起诉，莫思辰被董事会罢免，净身出户。他离开莫氏那天，外面下着大雨。听说他一个人站在集团大楼的台阶上，站了很久，最后被保安请出了园区。他回头看了一眼那栋曾经属于他的大楼，没有人知道他在看什么，也没有人在乎了。2年后，启辰科技在港交所上市。我作为 CEO 带着团队敲钟，那天我穿了一身白色西装，头发剪短了，整个人像从水里捞出来的一把新剑，干净、锋利、闪闪发亮。叶星瑶在台下泪流满面，陈让也在，
他如今是启辰科技的技术副总裁，管着100多号工程师。我看着他笑，陈让，谢谢。他摆摆手，别整这些虚的，回头分红多给我点就行。上市庆功宴上，有人问我，叶总，您当初从末世出来的时候，好多人都不看好，您是怎么撑过来的？我端起酒杯，看着满堂灯火。我没想过撑不撑得住，我只知道我不能一直跪着，跪久了会忘了怎么站。掌声响起，我透过人群看见门口站着一个男人，他瘦了很多，头发有些长，穿着不太合身的旧西装。他远远地看着我，眼神里全是说不清的情绪。是莫思辰。他张了张嘴，似乎想说什么，可最终他只是转身走进了夜色里。我没有叫他，但我在心里轻轻说了一句：谢谢你曾经那么轻视我，因为你的轻视，我才活成了今天的样子。后来莫思辰去了南方，在一个小城开了一家小面馆，生意不咸不淡，日子过得清苦。顾瑶有一天给我发消息，说莫思辰结婚了，对象是一个在面馆附近摆水果摊的女人，比他大几岁，离过婚，带着一个女儿。他变了好多，顾瑶在消息里说，每天起早贪黑地煮面，对那个女人的孩子特别好，像换了个人。我回了一句，那挺好的。顾瑶犹豫了一下，你不恨他了吗？我笑了，不恨了，也不爱了，就像一条河，流过去了，就再也回不来了。我关掉手机，走到窗前。窗外的城市灯火辉煌，启辰科技的大楼高耸入云，玻璃幕墙映着漫天的星光。我站在最高处，俯瞰脚下的世界。忽然想起很多年前，母亲拉着我的手说，瑶瑶，你要记住，这世上最靠得住的，不是男人的肩膀，也不是别人的施舍，是你自己的骨头。我摸了摸自己胳膊上那块已经淡得看不见的疤，那是当年在莫家被莫兰芳的猫抓的，现在连疤都快没了。我笑了笑，转身走回办公桌前。桌上摆着一杯热茶，一摞文件，还有一张我自己的照片。照片上的我笑得张扬又耀眼，像一朵从石头缝里开出来的花。3年后的初秋，我收到一张明信片，普通的邮局明信片，画面是一座南方小城的石板桥，桥下流水，两岸老屋，背面只有一句话：叶瑶，我结婚了，他很好，孩子也好，我很好，谢谢你的那杯咖啡。没有落款，但我认的那个字迹是顾瑶的哥哥莫思辰。我把明信片翻来覆去看了2遍，然后夹进了书房的玻璃板下面，那里已经压着不少东西，启辰科技上市那天的照片，我在国际商业论坛上的演讲证，还有一张母亲年轻时的旧照。陈让端着一杯茶进来，看见那张明信片，挑了挑眉，莫思辰写来的。他倒是有心。陈让把茶放在我桌上，3年了，头一回主动汇报近况，怎么想约你叙旧？我笑了笑，他明知道我不会去，寄明信片就是告诉我他活着，而且活得不那么糟，我也就可以彻底不惦记了。陈让哼了一声，你惦记过他？我低头喝了口茶，没说话。时间真是好东西，3年前我离开莫家时，满脑子都是恨和报复，可现在回头再看，那些情绪已经淡得像被水洗过。莫思辰这个人，
在我心里从一根毒刺慢慢变成了一粒灰，不疼不痒，偶尔被风吹起来，落进记忆的角落里。陈让走到窗边，看着外面的城市。叶瑶，你这些年该给自己打算一下了。启辰上市以后，你的生活里不能只有工作。我瞥了他一眼，怎么，你是我妈派来的说客？咱妈可没让我管这个。陈让笑了，是你自己说，以后要活得比谁都好，活得好的标准得有点温度吧。我站起身，走到他身边。陈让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有些人注定是孤家寡人，不是不想要，是找不到那个能并肩的人。陈让张了张嘴，似乎想说什么，最后只是叹了口气，转身走了。门关上的声音很轻。我站在窗前，望着这座我生活了快10年的城市，楼下车水马龙，人潮拥挤，可站在这26楼，什么都听不见，只有风。莫思辰的明信片寄到后不久，一个更意外的人出现在启辰科技的大堂里。顾瑶，3年不见，他变了很多，头发剪短了，穿着简单的米色风衣，脸上没有当年那种张扬和刻薄，反而多了点沉静。他手里拎着一个布包，站在前台，局促地看着周围。前台打来电话，说有个姓顾的女士找我，没有预约，问我要不要见。我想了想，说让她上来吧。5分钟后，顾瑶坐在我的办公室里，她环顾四周，眼神里有羡慕，有感慨，但没有嫉妒。叶瑶姐，她开口，声音比3年前轻了很多。我来 A 市办点事，想着你在，就厚着脸皮来看看你。我给她倒了杯水，你能来看我，我挺高兴的，最近怎么样？顾瑶接过水，抿了一口，还行。我在一家小公司做会计，孩子上幼儿园了，每天都跟我哥视频，我哥他挺好的。那就好，我点头。顾瑶停顿了一会儿，从包里掏出一个信封，放在桌上，这是我哥让我带给你的，他说不是还钱，就是一点心意。我打开信封，里面是一张照片。照片上是莫思辰和一个女人的合影，女人30来岁，皮肤微黑，笑起来很朴实，旁边站着一个5、6岁的小女孩，扎着2根羊角辫，眉眼有几分像莫思辰。3个人站在一家小面馆门口，背景是南方小镇特有的骑楼老街。莫思辰瘦了，也老了，他穿着围裙，手里还举着锅铲，表情有点腼腆，像是不太习惯拍照。我看着那张照片，忽然有点想笑。那个曾经不可一世的莫氏总裁，如今成了一个围着灶台转的小面馆老板。他手艺怎么样？我放下照片，问。顾瑶眼睛亮了一下，还不错，我哥现在煮面可好吃了，尤其是牛肉面，街坊邻居都爱吃。他每天天不亮就去买菜，下午在店里忙到深夜。老板娘就是照片上那个，对他特别凶，可他一点都不生气。有时候老板娘骂他，他就嘿嘿傻笑。我忍不住也笑了。那就好。顾瑶犹豫了一会儿，又说，叶瑶姐，我哥他其实一直想当面跟你说声对不起，但他不敢。他说他这辈子做过的最后悔的事，就是新婚夜跟你说的那些混账话，如果时间能倒回去，他一定做。顾瑶，我打断他，过去的就过去吧，你哥现在过得怎么样，跟我没有关系，但你能来看我，我很开心。你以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可以找我，只要不涉及你哥。
顾瑶点点头，眼眶有点红。我把那张照片重新装进信封，推回他面前。照片你自己留着，那是你哥现在的家，不是我的。顾瑶愣了一下，把照片收了起来。送走顾瑶后，我在椅子上坐了很久，直到窗外的天色暗下来，我才拿起手机给叶星瑶发了一条消息：姐，周末陪我去烧个香吧。叶星瑶秒回：好啊，我正好也有事想跟你说。周末，城郊的普渡寺，香火不算旺，但胜在清静。我和叶星瑶一前一后走进大雄宝殿，拜了佛，烧了香，然后在后山的石亭里坐下。远处有钟声传来，一声接一声，悠远绵长。叶星瑶给我递了瓶水，听顾瑶说莫思辰结婚了。小面馆老板，过得挺安稳。我拧开瓶盖，喝了一口，心里什么感觉？没什么感觉，就是觉得人各有命。他当年那么骄傲，现在能心甘情愿地守着一家小面馆，也不容易。我望着远处的山峦，语气平静。叶星瑶沉默了一会，瑶瑶，有件事我一直想告诉你，但总找不到合适的时机。我转头看他。莫思辰去南方之后，其实找过我一次。叶星瑶说，他知道你在启辰有股份，也知道启辰能在他最落魄的时候伸一把手，但他没开口借过一分钱。我愣了一下，他找我只是为了问一句话，你过得好不好？我说很好。他说那就行了，然后他就走了。叶星瑶看着我，后来我听说他在南方帮一个面馆老板挡了一次收保护费的地痞，被打断了2根肋骨。老板为了报答他，把店传给了他，他现在那个老婆就是老板的女儿。我捏着水瓶没说话。瑶瑶，我说这些不是让你同情他，只是想让你知道，有些人是真的知道错了，他不敢打扰你，就远远地活着，你能放下最好。我笑了笑，我早放下了，倒是你怎么突然替他说话？叶星瑶叹了口气，从包里拿出另一张照片。照片上是我和叶星瑶，还有陈让3年前的合影。那时启辰科技刚刚起步，我们3个挤在一间不到30平的办公室里，累得东倒西歪。陈让喜欢你。叶星瑶忽然说。我差点被水呛到。姐，你胡说什么？陈让喜欢你，喜欢了好多年。叶星瑶不看我，只望着远处的山。3年前你进墨家，他比我还不甘心。后来你离婚，他高兴的半夜给我打电话，说叶瑶终于自由了。这几年他为什么一直留在启辰？你真以为只是为了那点工资？我沉默了。陈让，我从未往那方面想过，他像我的战友，像我的兄弟，像那个永远站在我身后，却从来不越界的人。我张了张嘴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叶星瑶拍拍我的肩，不用急着回应。感情这种事，水到渠成最好。我只是觉得，你该知道。那天离开寺庙时，天边烧起了一大片晚霞，橘红色的光铺满了整条山道。我看着身边的叶星瑶，忽然觉得自己其实一直都不缺爱。母亲走了，但还有姐姐；顾瑶疏远了，但还有陈让；就连那个伤害过我的莫思辰，也在远处好好的活着。这世间有债有还，有聚有散。我叶瑶走到今天，已经没有什么可怨恨的了。陈让的表白没有仪式感，没有烛光晚餐，
甚至差点变成一场灾难。那天我们加班到凌晨，外面下雨了，春末的雨，不大不小，淅淅沥沥。我关了电脑，准备叫车，陈让拦住我：“我送你。”“你车不是去修了吗？”我记得他前几天追尾了一辆电动车，车去修了。骑电动车？他笑了笑：“我买了个新的。”于是，在凌晨1点的城市街头，我坐在陈让新买的电动摩托车后座，顶着蒙蒙细雨，穿过无人的街道。风从耳边吹过，带着雨丝的凉。陈让骑得不快不慢，遇到红灯就停下来，从后视镜里看我一眼。“冷吗？”他问。“还好。”我抱了抱胳膊。他忽然在路边停下，把外套脱下来，反手递给我：“穿上。”我接过来，外套上带着他的体温，还有一种很淡的皂香。陈让：“我姐说你喜欢我。”陈让的后背明显僵了一下，他没有回头。绿灯亮了，他发动车子，声音在风里有些发闷：“你姐就是个叛徒。”我笑了：“所以是真的。”他过了好一会才说：“真的，喜欢很多年了，从你还没进墨家的时候就喜欢了。”这一次轮到我沉默了。车子穿过隧道，灯光在头顶一盏一盏地掠过，陈让的声音又响起来，轻得像雨声：“你不用回应，我喜欢你是我自己的事，我只想在你需要的时候能第一个出现在你身边，其他的我不奢求。”我靠在他背上，听着他咚咚的心跳声，忽然觉得很安心。陈让：“明早想吃什么？我给你做。”陈让一个急刹车，我差点撞上他的后脑勺。他扭过头，眼睛亮得惊人：“你什么意思？”我看着他这傻样，忍不住笑了，意思就是叶瑶女士决定给你一个考察期，考察期3个月，表现好转正，表现不好连朋友都没得做。陈让的嘴角慢慢咧开，最后笑得像个二傻子。“那我现在能抱你吗？”“不能，开车。”“哦。”他重新发动车子，但背挺得更直了，像要飞起来一样。雨不知什么时候停了，城市安静地睡着了。我坐在后座，把脸埋在他的外套里，偷偷笑了一下。陈让的表白像一滴水落进了原本平静的湖面，没有惊涛骇浪，只有一圈圈温柔的涟漪缓缓荡开。我们开始像所有普通情侣一样约会、吃饭、逛街。他带我去城北一家开了20年的小面馆吃牛肉面，说比莫思辰做的好吃，我笑他幼稚。他也会在加班的深夜骑着小电驴出现在公司楼下，车筐里放着2杯热豆浆，我知道他是怕我胃疼。叶星瑶说终于有人治得住我了，我笑笑不反驳。有一天晚上，我整理书房，翻出了那本离婚证，红色的封面已经有点旧了。我翻开，看见那个曾经让我心碎的名字莫思辰。我给叶星瑶发了条消息：“姐，我想去趟南方。”叶星瑶回：“去见他？”“不，就是去看看那座小城，听说风景不错。”叶星瑶没再问，只发来一句：“注意安全。”我在一个普通的工作日坐上了去南方的高铁。那座小城叫梧州，有江，有桥，有满城的梧桐树。我订了家老街附近的酒店，放下行李就出门闲逛。顾瑶给过我地址，
我没有刻意去找那家面馆，也没有刻意避开，就想随意走走。傍晚时分，我拐进一条巷子，巷子两边都是老房子，门口摆着花盆，有老人坐在竹椅上摇着蒲扇。巷子深处有一家面馆，没有招牌，只在门口挂着一块小黑板，上面用粉笔写着今日供应牛肉面、炸酱面、素面。我站在巷子口，远远地看着。面馆不大，只摆了4张桌子。莫思辰正在门口那口大锅前忙活，白色的围裙上沾着面汤的印子。他动作熟练地捞面、加料、浇汤，然后端到客人面前。他的妻子在旁边切菜，女人手脚麻利，嘴里还不停地念叨着什么。莫思辰就嘿嘿笑，偶尔回2句。那个小女孩趴在收银台后面写作业，写完就跑去给客人拿筷子。夕阳从巷子口斜斜地照进来，把他们的影子拉得很长。我看了很久，心里平静得像一池春水。莫思辰活成了我原本希望他活成的样子，没有戾气，没有虚假，没有再伤害任何人。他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面馆老板，守着妻子和女儿，过着平凡琐碎的日子。而我也活成了自己想要的样子，有事业，有家人，有爱我的陈让，有不用再看任何人脸色的底气。我们都变了，也都好了。我没有过去打招呼，只是转过身，慢慢走出巷子。走到巷子口时，我听到身后传来莫思辰的声音，像是跟客人说：“慢走啊，下次再来。”我笑了笑，没有回头。回程的高铁上，我收到陈让发来的消息：“梧州好玩吗？”“挺好的，山清水秀，适合养老。”我回：“下次带我去。”“好。”我又翻出那张莫思辰寄来的明信片，邮戳是1个月前，地址是那条巷子。我在明信片背面那行字下面用笔加了一句：“也祝你岁岁平安。”然后我把明信片重新夹回了书页里。窗外的田野飞速后退，夕阳把天边染成一片温柔的橘红。我戴上耳机，点开一首老歌，陈让发来的歌单。他说这首歌他循环了很多年。前奏响起的时候，我闭上眼睛，旋律很轻，像一阵穿过麦田的风。我知道前面到站的地方会有人在等我，而我也终于可以心安理得地去爱了。又过了2年，启辰科技成为全球最受关注的科技企业之一。我卸任 CEO， 把日常管理交给了陈让，自己则退居幕后，做起了技术顾问。陈让求婚那天，把戒指藏在了我实验室的键盘下面。我找文件时摸到那个硬硬的小盒子，愣了一下。陈让就站在门口，手里捧着一束向日葵。他笑得紧张：“叶瑶，你愿意让我做你后半辈子的饭搭子吗？”我打开盒子，里面是一枚很简单的铂金戒指，没有大钻，但内圈刻着一行字：“叶子，你的太阳来了。”我红了眼眶。叶星瑶在旁边举着手机录像，哭得比我还惨。婚礼办得很小，只请了几个亲近的朋友。叶星瑶是主婚人，顾瑶也来了，她带着她女儿，小姑娘已经会奶声奶气地叫我瑶瑶阿姨。没有莫思辰，但我们都知道他在另一个城市过着他自己的日子。婚礼结束后的晚上，我收到一条没有署名的信息：“祝你幸福，真心的。”我回了2个字。
谢谢。然后删掉了那条信息。窗外的月亮很圆，陈让从身后抱住我，下巴搁在我肩上。跟谁发消息呢？一个故人。说什么？祝我们幸福。陈让笑了，把我抱得更紧，那他挺有眼光。我也笑了，转过身，环住他的脖子。陈让，谢谢你等我。谢什么？我这辈子最擅长的就是等你。窗外的月光洒进来，温柔的像一场迟到的春天。我闭上眼睛，在心里对过去的那个自己说：叶瑶，你终于可以好好生活了。全文完。